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11月28号礼拜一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先来关心议会定期大会，议员陈培雅上午伫市政总质询，主要是关心台南市的经济力，包括社会福利、英语情境教学等等的议题。其中针对英语情境教学，议员就建议利用寒地教学好好做规划，让学生接受到英语的实际环境是真重要的。面对少子化，台南市有侪寒地教学，议员陈培雅以台北市英语情境教学为例，因认为咱市目前只有一个英语村，3台行动英语车实在是上少，加上设备也甲人差真济，所以呼吁市府利用寒地空间，正式情境教学，提升小朋友学习的兴趣甲成果。市长，我讲我要的就是说。借着这个立马重视这个那个英文，英文教学，而且未来的趋势是全英文化，我讲的英文全英文办公嘛，是不是这样子的时候，我是觉得不是跟那边硬读、西读、耳读，我是干嘛英语情境教学，让孩子更融入这一个英语环境，但更能够吸收，而且更能够接受。我是从这个趋势来说，要增加这种的。英语村未来希望他们能够培养出有能力用英语教英语其他的科，好比说这个物理、数学化学、社会这块的老师，来了后，我们自然就会有足够的师资去推动英语实验班，甚至于英语实验学校。那这样的话呢，整个学校都有一个更好、更宽广的环境在使用英语。那这样的话，英语才会成功。另外，有关社会福利甲青年居大正义的部分，议员建议政府应该兴建青年主体协助升级，安尼才会当留住青年人才。对此，市府表示，以目前台南的厝税一个月补助3200块，绝对比青年主体一个月7000块的厝税还佫较会好。未来政府将调向修缮公有寒地房舍。提供有需要的民众来承租。台南新闻林根郭博义采访报道。针对天然灾害救助的申请，议员带诉求金，上午为7个渔民来签名。议员呼吁应该建立一套便民的政策，加强行政程序流程，让受灾农渔民会当方便申请。今年受到风台小连续影响，侪农渔民受灾会当讲是真严重。虽然农损的部分真紧就看会出来，不过渔民养殖受损，可能要经过几啊天才会呈现。对此，议员带诉求金，上午利用总质询的时间为农渔民签名，呼吁市府行政程序要做好，尽量做到简净便民。为什么咱的救助金会遐慢落啊？就是伊要补文件，马囝要补迄人，马囝要补迄人，所以因为这文件无齐全，较延误因领这救助金啦吼。所以我今仔日重点就是要叫你简便，这个简便这个方法就是安尼啦吼。所以咱嘛希望啦吼，咱嘛希望讲咱这个流程、这个程序要简便，咱适用以及这个愉悦啦吼。议员非常关心这个吼。譬如讲渔损的这个部分，譬如讲养殖登记证，也是讲迄个放养登记，这我农业局这边遮连线的系统拢有。至于讲你讲迄个这个咱迄个水权的登记这部分，因为咱现主是无连线，所以阮可能啦，迄个爱搁甲咱水利局这边遮做伙搁研究看卖。怎么样来做怎么样来做才可以简政便民加速这个做啥这个救助款的这个核办的迄个速度。除了关心农渔民，另外议员也为地方建设对进度，包括7个第一公墓迁葬以及量产工程工程进度等等。其中7个公墓部分总共427座，迁葬经费大约2200万。
民政局将纳入明年度筹措经费办理。至于陈总了地项目，议员也建议调向运动公园来规划。台联新闻林根郭博义采访报道。最近担任过永康市长文政温和议员李坤宏，过去的文政拢是点到为止，并无为难官员。不过，县市合并至今，看到市府的作为，议员依照诸葛亮后出师表两句名言。一句鞠躬尽瘁，来勉励官员爱忠于职守；另外一句不知所云，则是会当看出议员对着市政推动感觉真无奈。针对永康区飞燕新村开发，议员李坤宏为民国103年工作报告当中，就一直持反对立场。虽然期间遭受未少威胁，但立场有缘无变。原因是飞燕新村有以历史文化延续性，议员更加以鱼市场为例，要求市府应该退回整个开发案。飞燕新村这个地方，为什么本协会一直坚持这样？永康2个遗址，一个牛车族那网寮遗址，在永康公园里面，整开发的时候，本席就把它保留下来。但是这个所在，当初要办理都更案，没有注意到这边的文化遗址，但是在103年不去提出，还有到现在这个进度，到现在靠这个进度，那个遗址审查委员会嘛哈，审议委员会，伊建议讲这边有历史文化的延续性，从史前文化，日据时代到战后，都保留得相当完整，有历史文化的延续性，希望保留下来，不要开发。但是到现在为止，没有任何回应。我唔知市府要做什么决定。飞燕这个6甲场文化遗址这个部分当然感谢议员的提醒，所以这个部分我想拄啊议员讲啊足清楚的咱跨审议委员会有历史建筑藏古迹的审议委员会、藏文化遗址的审议委员会，共同落去参考讨论，已经迄个范围已经拢框列出来，嘛拢有对外来做发表，这个部分议员嘛真清楚，相关这个资料嘛拢有送互这个都发局遮来。研议办理啦吼，所以我想这个部分，咱对文化资产的慎重程度会当拄则看会出来呢。除了主张飞燕新村保留以外，另外议员也关心这地方建设，尤其道路开辟部分。议员举大湾老旧部落为例，该部落真侪道路拢无拍通，亲像大湾3段73项。以及大湾路357项等，自从县市合并到即马，拢无作为。对此，市长回应，原本2条道路开辟需要8000万，现在357项，前段只需要2000万部分，市府将伫明年编列预算优先拍通。台联新闻林根郭博义采访报道。由大陆中央广播电台加漳州人民广播电台主办，台湾的胜利之声广播公司以及漳浦电视台合办的2016海峡两岸微广播剧大赛，历经伫福建漳州举办，吸引两岸侪广播歌手参加，互相交流广播创作的心得。2016海峡两岸微广播剧大赛23号伫福建漳州登场。这届大赛报名的人数非常踊跃，收到来自台湾以及大陆各省广播人的创作，总数超过135件作品。其中来自台湾的作品总共有10件，闽南语作品9件，两岸地转以后属性作品总共17件。两岸首次联合举办这样的这个微音广播剧大赛，那么这里是有多家的台湾电台，包括我们刚才说的闽南话广播协奏网的赢家电台，还有这个胜利之声、晴空之声、非凡音这些专业电台，然后呢还有我们两岸的校园刚才说的世新大学，还有我们厦门的大学一块来
联合来参加这样一个听评，包括参评活动。那么还有我们全国各地的其他的省份的这个广播电台、专业电台参加。这是一次首次两岸微巨人共同聚在一块来进行这个节目的这个评选，包括互动交流，这是一个亮点。大赛我们在1年以前就在准备了，我们中央人民电台还有漳州电台，我都来过2次了，就讨论这个细节问题，所以我们这次很落实的就把它举办成功了。所以我这是带了台湾4个高校的同学来，还有老师们来这里，让台湾的学生也能够和这里的学生们做一次深度的交流，这是我认为最成功的地方。虽然是第1届参加这届大赛，台湾方面由中正大学、昆山科技大学、世新、民团等大学，以及胜利之声广播公司、成功之声广播电台、台湾声音无限广播剧团，分别拢获得金奖、银奖、铜奖、立委奖等相当优秀的成绩。主办单位希望透过活动的举办，会当增进双方青年互相了解，未来合作会当更加密切。台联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休困者马上登来新闻现场。药物成瘾会使大脑神经传导物质分泌异常，结果脑内的小兵成天只想着吃药，不想好好工作，身体思考都罢工，行为不受控制，还会有耐药性戒断症状可瘾。被查获前主动寻求协助的病人不必担心法律刑责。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最近台北市发生天狗类社区群聚感染，也互人想到去年台南市的天狗类大流行，全市上万的病例，200人死亡。虽然今年台南市天狗类的疫情有控制住的，但犹原未当轻忽。现主时就业者为日本引进新型的蛇汤，会当有效阻挡盲糖。因为去年疫情的大流行，好济台南人一听到天狗热，就拢非常惊吓。即马就有业者为着大众的健康安全，所以特别由日本原装进口这款重退散刷汤，运用纳米的科技，将天然的驱蚊成分除虫菊用胶囊的方式包伫咧蠓汤内底，不但会当阻挡蠓仔，互因袂入来厝内面。而且成分非常的天然，对人体完全无害。去年登革热造成大家受到隔离、喷药，然后危及到生命的危险，让我们饱受到蚊虫的困扰。那因为在一个因缘的机会下，我们接触了日本原装进口的 NBC 杀虫网。它在我试用了一段时间之后，觉得它的效果非常好。它是由日本引进最新科技微胶囊的方式，将除虫菊包覆在整个纱网里面，安全安心。然后它的使用效果可以达到6年，让我们在居家安全上更得到一个保护。我用的很好用，家中的蚊虫变少了，果蝇、小黑蚊。通通都减少中，诚心的建议给大家使用。这款创新研发出来高科技的红糖蠓汤，消费者用过拢真娱乐。因为我会装这刷汤就是立定伊推荐啦。因为一般像咱台南的这个登革热去年咱台南就是疫区嘛，疫区的情形多好这个立定咧我讲。因即摆咧推即个刷汤，咧我讲会防止蠓啦一寡小虫啦。结果我装了真正有效，
因为平常时啊，就是靠讲咱的环境打扫清气嘛，来装这会当防止蠓虫之外，这嘛是对咱这种的真好的保护啦。我感觉讲，那大家会当来装这可能加一定的保护，效果真好。这款日本进口的虫退散蠓汤，不但会当防止蠓虫入侵厝内面，而且也有保持清气，本身无容易沾到涂刷以及好装好贴等等的优点，相当实用。台南新闻王志豪采访报道。随后，一地中心原本接送学童上下课的中型巴士，因为车顶生锈严重，只要一落雨就会漏水。南方基金会甲永岛基金会在知影这种状况之后，马上捐赠一台巴士，予随后一地中心，要予学生清气舒适的通车工具。随后，大细声鼓队以气势十足的鼓声迎接新的巴士的来到。随后，一地中心原本的中型巴士，因为漏水严重，学童坐车，佮爱自备面桶来接雨。南方基金会甲永岛基金会创办人何博明董事长知影了后，就运用公益经费捐赠一台巴士，予随后一地中心，予学童拢非常的欢喜。表达对南方基金会感谢。何董事长那么慷慨大方帮助我们最近的几部车都有一点点问题，甚至他给我提醒说有一点外面下雨，里面也下雨，正好这个时刻呢，我们好像有一个特别的那个上天给我们派了一个大天使，送来一个那么大的礼物，所以今天很高兴能够来参加这个捐赠的这个仪式。下个月有400多万要捐在北门区有3乡镇的这个社会这个冬令救济，所以资金剩下一半，我就台南纺织，我正好也荣任董事长基金会，正好我们那边也有一半的资金100多万，正好两边结合起来，我们义不容辞，马上主动通知说我们要再捐一步，所以这个是机缘呐。行善也要机缘，机缘来的你要义不容辞，要赶快，就可以说，行善不落后了。由何博明董事长将中型巴士的锁匙捐赠予林吉南主教，完成这届捐车仪式。随后一地中心期待这台晴天巴士的启用，予学童每一天在拢上课的路，拢会当更加舒适甲安全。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2017府城情人杯路跑活动，预计明年情人节进前，在台南知名约会景点安平恋爱广场举办，而且部分的活动所得将会捐予华山基金会，作为绿色长辈服务经费。预计将要在明年情人节进前，在这安平恋爱广场举办的2017府城情人杯路跑。主办单位希望民众会当透过路跑的方式，甲家己爱人、亲人，或者是一世人好朋友，做伙做伴健康走，嘛会当欣赏安平沿道的风景。主办单位本着回馈社会精神，要将部分的所得捐予华山基金会，作为绿色老人的服务经费。那这一次就是11月20号的时候呢，跟效果事业集团的李秉正董事长来做一个整个公益方面的一个结合，然后也有不错的一个成绩，所以我们将整个结余款项大概有10万元的公益款项，今天就有这样的一场机会我们捐赠给华山基金会跟台南市忧郁症关怀协会，那也是希望就有这样的一场活动能够有一个抛砖引玉的一个效果，期望我们在就是106年2月5号的一个府城联谊情人杯，能够鼓励多一点的一个未婚男女来做参与，然后让他们联谊，然后进而能够结合，然后结婚生子，让我们台湾少子化这个现象可以减少一点。那少子化的现象减少呢，我们的老人就可以获得比较充分妥善的一些照顾。那欢迎各位朋友，你们揪团揪你们的上辈子的情人，我们的阿公阿嬷、爸爸妈妈一同来参加，或者是揪我们现在的一个情人，我们的儿子女儿甚至我们的另一半、我们的男女朋友一起来现场，一起来告白。现场有一俊男美女化身为公益路跑的代言人，用因的热情邀请大家做伙来参加2017
府城情人杯路跑。府城情人杯等你来哦！哇，又是。那会办理在这场活动呢，是因为在2月5号当天呢，有一个情人杯的路跑活动呢，就是地点是在安平的恋爱广场。那目前的话呢，已经有2000个跑者来报名。那也希望说呢，可以在12月10号之前呢，突破3000个人。那也欢迎说我们现场就是欢迎民众呢，带着自己惜家带眷，然后带着自己的情人，不管是上辈子的情人、儿子、女儿，或者是说自己的老情人、爸爸妈妈，一起来路跑，然后更健康、更快乐。那活动的所得呢，商业创意行销，它会捐助一部分的所得，然后让我们作为是老人服务经费，可以延续老人服务。来参与路跑，可以当帮助华山基金会做公益。同时，主办单位也会赠送心心相印的情人伴链。报名期限到12月10号为止，邀请大家踊跃报名。台南新闻王子豪采访报道。新闻再咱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节分，短暂好天气，温度21度到24度，落雨几率有70%，海面平均风力6级到7级，上到阵风是9级。感谢你收看11月28号的中嘉台南电视新闻，我是陈碧泉，咱再会。